家人朋友们，欢迎回到我们的地产实验堂啊！今天我们要讲一个不能不说的秘密。不能不说的秘密，那是什么秘密？说说来听。马上跟大家揭晓。我是你的地产一哥，我是你的地产大师兄，南家的专业经纪人哈，每个礼拜给大家带一点点小小的干货，帮助大家在买卖的过程让你安心不会，一步到位啊！同时，如果这样的干货你如果喜欢，记得要点赞啊，关注，对，让你不迷路啊！这个废话一大堆之后，当然要介绍我们中间的美女。请问美女叫什么名字？大家好，我是 Rory 李，我是代表 NHD First。今天谢谢两位邀请。这个我们过往的经验，只要敢穿制服来上我们节目的，都是和人话不多哈。对。这个今天我们必须要让你多讲一点，为什么？因为今天要讲 NHD， 这个听起来很像是某种维他命的东西，请问到底是什么呢？Natural Hazard Disclosure， 中文直译的话就是自然灾害披露报告。听起来很猛啊！这个东西这么听起来这么营养，是不是一定要有呢？是的，这是加州的所有的房产交易之中一定需要的一个报告。它其实这个法律规定是规定在 seller 一定要在交易的时候披露给买家知道，这附近6大联邦法规定的2种火灾区、2种洪水灾害区跟2种地震灾害区。我插嘴一下，刚刚说了火灾、水灾，对。地震，对，我们 LA 好像这3个都蛮严重的，基本上都跑不掉了。对，我们已经一再的跟人家讲，只要能够住在这个加州一段时间，都表示是那个心脏蛮强大的人。开玩笑，反正那个 natural hazard， 所谓的 natural hazard 就天然的这个灾害嘛，对不对？可是有时候也是有点人为，不是完全天然。是的。那先聊一下，我们这个 NH 这个东西到底是谁付钱？这个通常是卖主付钱，因为法律规定是规定在 seller 要做这个披露。稍微倒一下带，刚刚讲这个也觉得很奇怪。我身为这个 seller 在这边也住了这个几十年了，我不会知道说我旁边有什么机场什么炸弹微爆弹，乱七八糟的鬼东西，对不对？那政府要我来揭露这个东西的话，那真的就得要靠专业的人士来讲。没错，所以需要有像我们这样的公司去政府机构收集很多资料，然后做成一个 report， 这样就变成买卖家双方都很容易的去读去理解。对，这跟我们平常的理解有一点点出入。我们一直以为它是保护买家，当然也是对。其实它不是纯保护买家，它也是在卖家这边提到一个保护他的，因为要符合这个是一个法律责任。我可以这样讲嘛，就是他为了保护卖家，他保护买家。对不对？你绕的有点这个有点绕一点，但基本上都保护。对。那除了这之外的话，我们也理解说，你们跟保险业也是扯不开关系的，对不对？很多这些灾害会直接影响到保险保不保你的房子，对，或者是说买家，当你知道有这样子，比如说您的房子处于地震区带上的话，您可能会考虑想要加保地震险。好，那问题就来了，凭什么你们去查的这个资料会比保险公司查的更专业呢？其实我们的出处都是一样的。OK，保险公司你们这些骗子 ，OK， 搞什么？对吧？你跟我说不可以，其实可以，我都不知道。所以这个东西是互相有可参照性的，是。OK， 好，那为什么人家说你们贵集团是 NHD 界的 Maserati 是什么？最主要是我们是很少有的，我们有3种语言的客户服务。法文、德文跟不好意思，还没练好，还在练。对，这是哪3种？我可以讲中文，英文没有问题。我的 partner 讲西班牙语。对，那很好哦，这3个就靠我了我们这一区很。基本上就是加州99.99%的居民。对。那可是会讲这个没有用啊！你们讲那么多语言是要干嘛？帮助，其实是在帮助经济，因为买家看了这个 report 之后，他会有疑虑。那首先是经济先不要慌，可以跟我们联系。我们喜欢的一个模式是3方通话，这样子经济你也同时了解。对。那你的客人也觉得你是在他身边跟着他一起，那由我们来做这个解释的工作。对，我不知道你见过没有？Actual NHD report 报告出来的时候很恐怖的，那个简直像是你会觉得房子周围什么东西都在发生，你像死掉一样。很多 buyer 就是说我到底买了什么鬼东西？为什么会有那种30页没有了10几页的 military 啊，什么 oil leak 啊 ，poison。这个一会我们聊，包括说我们 agent 对我们这个 NHD report 的一般的这个态度，其实要改变一下，不要去 panic， 不要去想东想西。那稍微聊一下好了，我们 NHD report每次这种像无字天书一样一大堆 disclosure， 有没有一个大概的就有迹可循的方向？我们可以 categorize 它是几个不同的 category？
刚刚提到的联邦的，就是6大自然灾害。OK， 哪6大？洪水的有2种，理解，洪水理解。地震带的2种。对，等一下，为什么洪水有2种？哦，对哦，一个是它有分高阶、低阶，小洪水跟大洪水这样。它的这个政府的这个 data 里面，那地震的话，那我猜也是小地震跟大地震。是哦，一个是断层带，一个是不是容易有土石流？有深度哦，对。哇，这个不是跟你讲的，这个是专业的。那火灾的话，它也是分属于野火区，还是非野火区这样子。对，这个我有学到东西。对，这个还不错。所以这是3个，还有3个是什么？总共6种啊，所以洪水有2种，3乘2。那就没有啦，就这而已嘛。没有，我们还有房子周围环境的一些污染，我们也都会包括进去。对，因为最多 agent 会出错的地方，就是在周围地方开始乱讲。因为像我刚出道的时候看到这个东西，我都不知道我的 NHD report， 也不知道那是一个 requirement。就我拿到这个东西的我的客人问我说：“我房子为什么附近那么精彩呢？”有加油站，有这个 laundromat， 对，就瞎掰，我们说。对，可是我们的报告都会标出来，告诉你大概距离多远。对，有这么说吧，有些人觉得加油站是一个潜在的危险，对，可能会失火啦，爆炸啦。可是有些人觉得很方便，所以有时候这个是要看我们怎么去解读它，但是一定要标出来。对，我觉得相对 NHD report 里面讲的东西都很中立的，它就是很 factual， 它不是说非常个人的。我倒是觉得这是好事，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感觉起码我在马来西亚的时候，我买房的时候，它不会有这种各种各样的 report 啊。对，发生什么事我都不知道。有没有可能马来西亚就是一片净土呢？对啊，整个马来西亚就移民局靠我路那马来西亚很讨厌我啊。没有，但是我们亚洲很多国家，告诉你他没有，而我们很 care。对不对？对。其实就是美国别州也都没有这个 requirement。对。所以加州就比较喜欢lawsuit，搞到后来就是。其实我觉得您说对了，就是因为lawsuit太多，所以就要做很多这样的揭露报告。我们的那个 RPA， 顺便跟大家讲一下，马上很精彩，要到变成17页了，对吧？17页了，所以这个又是一个新的里程碑，各位，太开心了啊！我听说密西根的 RPA 好像是5页左右，以前加州就1页，哇，什么？对不对？马来西亚也是1页啊？我就说马来西亚是净土。移民局广告费结一下。OK。好，那继续聊哈。所以这个6种的现在这样，跟我们听到很多其他的，也是让我们常常很苦恼。还有一种，我们的报告里面还都每一份报告里面都会加上。这个所谓的 tax report 税务报告揭露说，尤其是像大家最关心买新房区有 mellow roofs tax 的问题。有。对，这个有时候我们听到一些买家也觉得很吃亏，他买的时候不知道。很多，我觉得这个更大的一个东西是，很多经纪人他们在新房区卖掉好几年，他就觉得他变老房区了，他还是有 mellow roofs 的，你知道，可是他不知道。他也不懂去查那个。比如新房买了有没有 roof 30年好了，5年后再卖有没有 mellow roof 还是有啊。就很多 agent 他不知道去看那个 tax record， 他傻不知道，所以这一部分你们其实就起了很大的作用。对，我们也都很建议，其实 listing agent 一拿到 listing 就可以来 order 这个 NHD report， 不用等到有收到 offer，这样你也可以事先跟你的 seller。甚至有可能会影响你的定价。对 ，OK， 所以我们一般的做法都是可能等这个deal 做的差不多的时候去 order， 但是你的建议是 listing agent， 你拿到 listing 就可以先，就像你会先调那个 title report 一样，对，所以横竖都会有的。对，因为是 requirement， 没错。OK， 好。所以这个蛮有意思的，这个做法不太一样，也是其实一个建议，成功经济会做的一个方向。你这样讲，我之前没有直接 order report 的，我现在想到，其实我应该直接 order report。我们现在觉得越来越成功了，好像是这样。OK， 就这样啊，这个广告费结一下，广告费，开玩笑。好，那我们就聊一聊我们 agent 的这个心态好了，因为很多时候 agent 拿到 report， 像我刚刚讲的说小白出来，真的不知道怎么去读它。OK， 有时候我们就是客人要我们去解读，我们也就当着他的面就是边看边读边猜，这个问题严不严重？我觉得应该不严重嘛。其实你不要去觉得，对不对？该怎么做？来讲一下。我们会可以跟你在电话上面跟你的客人解释。对。那我们也可以用书面的方式帮你把这个资料找得更齐全一些。其实那个报告里面它还有一些 embed link，有比较 detail， 比如说mellow roofs 可能只有在5年就走完了。对，这个还有25年还是只剩5年，这个有时候你的买家的接受程度就会有差别。那这个是我们可以帮你做搜寻的。我觉得这个很了不得，因为很多时候我问建商，他们自己都胡说八道的，你知道吗？
比如说你这个那时候还有多少说 virtually forever， 我说不要乱讲话，for you man， 就很猛了。那还有很多东西，像是我看过最猛的、最扯，就是说这边还有什么军事基地，还有未爆弹。对。哇，你正常人听到说有未爆弹，应该都会觉得不想买了。其实很多建商他在开发这个土地的时候，他已经都做过处理了。OK。尤其是就是派人去踩一踩。今天我们牺牲了3位啊，各位。任何死伤人数这样子，对。可是所以大家其实应该不用太担心这样，可是你又不能不知道，因为凡事也都是会有例外这样。对，总比我拿人带狗去散步的时候突然间，什么声音？那我们讲了这么多这 natural hazard 这个东西，对我听到图片，我觉得我都不敢买了。每次看到 report 了，好，那就重点就来了。不能不买。对，这个首先这个不买的话，我们就没饭吃了。各位，你们不要想不开，不要想不开啊。那买东西这样要买的有道理，买的有道理是什么？是你买的东西应该是建筑在你的 knowledge 上面，而不是建筑在你的 fear， 是 particularly unknown fear 上面，这是不合理的，对不对？那买房子是一个非常 scientific 的一个 process。那透过什么样？透过跟专家聊嘛，你不会解没有关系嘛。我们一直节目这么多次，我们都桥段也就这么多，找专家嘛，对不对？专家都坐我们中间，以后不要看我们，就看中间那个就好了，对不对？那就很清楚了。那 agent 怎么样？第一个还是呼吁大家不要乱讲话，真的不要乱讲话。有些东西不知道，你愿意就跟客讲说，这个我不熟。There's no shame in that, right？ 不用特别觉得不好意思，因为你不是这个的专业嘛。对，各司其职，这个事情听懂。但这个时候你就熟那些专业的人，对不对？对，我们 agent 他不一定是最聪明的人，他不一定是最好看的人，可是他是最 resourceful 的人。这个请 agent 大家一定要记得这个事情。那买家我们要就是呼吁你们，如果你的 agent 真的就不是那么聪明的话，你可以提醒他说，那你们节目好像有个专家可以聊一聊，你也可以聊一聊嘛，对不对？不要去这个互相伤害，没有意义的哈。那个重点是大家想买的买家也要买房子嘛 ，agent 你要把这个单能够顺利的、负责任的把它给结束掉嘛，对不对？好，那同时提一下，Roy 是我们目前的嘉宾里面唯一是第一位给我们现场观众有折扣的真的。今天他带来一组密码。就是频道专属，频道专属就是折扣嘛。对，大家如果需要这部分的这个 service， 可以去找这个 NHD First， 对不对？在 Google 上就可以找到，我们也会把他们的这个网站放在我们下面。那当然就是这个密码折扣码是 Real Talk 30，就是我以为是大侠爱吃汉堡包什么之类的，Real Talk 30就是直接立马。30+% 就直接变掉了。是吗？那我可以打过来说 real talk 90吗？我们的报告也就才99，所以你就要付他90，你就要再多付他90。对，帮你另外创一个。OK， 请各位不要报 random number， 30以外是不会有折扣的啊。好了，那谢谢 Roy 在我们中间分享这么多干货哈。那喜欢这样的干货，请继续的关注我们频道，记得点赞、订阅，还有我们转发出去，好不好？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爱你们。